慢慢的，你跑这么快干啥呀？慢慢。大麦姐，小红啊，今天跟你说一个好消息啊，来这个奖金拿着。奖金，我不能要，大麦姐，你给跑这么我发这么远干啥？你给我发这么高的工资啊，又给我买鞋、买手机的，这奖金我真不能收。你这么能干啊，爷爷奶奶又每天都夸你，从你来了是不是我一次奖金没给你发过？这是第一回给你发奖金，必须拿着啊。那我今天请客，然后我去海鲜市场买点海鲜回来给你做海鲜大餐。不用，给你发这1万块钱奖金，你就好好存起来，知道吗？不没事用买。，我现在去买菜，然后买回来给你做哈。那你少买点啊，就买几样就行啊。好，默默走了哈，拜拜。给小红阿姨拜拜。小红阿姨去给你买好吃的了，快谢谢小红阿姨吧。这样谢谢的啊。今天我们来我们这边最大的海鲜市场买海鲜，这边呢会比较便宜，我带大家去看看，走吧走吧。老板，这个怎么卖呀？这个我要6个，挑大一点的哈，这个也是，还有这个要4个吧？一大一小的。好，这样好，好，谢谢哈。那我一会儿过来拿哈。好，可以。行，打包。哎，好，谢谢哈。老板，我要一只帝王蟹，这波龙看着也挺不错的，咱们要一只波龙，还有一只帝王蟹吧。老板，帮我打包一下呗。谢谢哈。东西都买完了，我们现在等小刘过来就回家做饭啦。哎，大麦姐，你怎么买了个冰箱啊？买菜回来了，小红。你不是说咱家冰箱容量小吗？我就趁着以旧换新活动，换了一个美的的超净科技冰箱，它这个容量可以放我们8个月的食材都没问题，这样省得你整天去买菜了。而且它比咱原先的冰箱少了很多空间呢。你看这个面板很高级吧，颜色也很百搭啊。你买的啥？正好我放冰箱里。大麦姐，先别放了，我买的都是海鲜，这样会串味的。不会的，它冷藏区还搭载了 PST 加智能净化功能，还有可视化除菌，9分钟急速净味儿。冷冻区呢 PT 净味儿，冰箱全仓它都能净化保鲜，食材储存到这里面更健康。你像咱晚上要吃的海鲜，可以放在变温空间里，在这里调变温空间的温度，调到0度就可以了，还能保持食材的新鲜程度。这冰箱太好了，大麦姐。行，把这就交给你了。默默闹着要去游乐园，我带他去游乐园玩会儿。好，你去吧。时候又觉得我们很像，都爱仰起头不听命运的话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聊梦想。像从来没有失过望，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在肩膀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你是第一个发现我，越面无表情越是心里难过，所以当我不肯落泪的颤抖，你会心疼的抱我在胸口。你比谁都还了解我，你心的渴望比表面来得多，所以当我跌断翅膀的时候，你不负我，但陪我学忍痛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聊梦想。像从来没有失过望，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
曙光再见吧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你比谁都还了解我内心的渴望，比表面来得多。所以当我跌断翅膀的时候，你不负我，但陪我学忍痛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聊梦想，像从来没有失过望，受过伤，还像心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再见吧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有时候觉得我们很不一样，你能看见我看不到的地方。有时候又觉得我们很像，都爱仰起头不听命运的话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聊梦想，像从来没有失过望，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再见吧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你是第一个发现我月面无来吧，请进。哇，真香！哎，大麦姐，咱是不是快开饭了？最后一道菜了。走，那咱喊老奶奶、老爷爷吃饭去。小红啊，啊，你请客就请客呗，你还弄这么一大桌的海鲜啊？你和奶奶不都喜欢吃海鲜吗？我再多买了一点。你不会把奖金都花完了吧？没有。来来来，在这里，坐这尝尝。哎呀，小红阿姨今天做的海鲜八爪鱼好吃。好吃呀！今年你都海鲜好吃了。奶奶再尝一下这个奥龙哈。好吧你，下次再给你发奖金，你就存起来，知道吧？不能再这样花了啊！你这一桌海鲜花了不少钱吧？也没有多少。宝贝，小红阿姨今天做的海鲜好不好吃啊？你可别忘了给小红阿姨点个赞哈！哎呀，你这是怎么点赞的？啊，用蟹腿点赞？我给你做了海鲜，有的给我吃成呢。